又到了该露肉的季节，可以穿美美的连衣裙了。满心期待拿出夏天好看的衣服，一股霉味不说，还有霉点点，纯白的衣服瞬间变成热浪波点风，心情是崩溃的，这可是几个月毛爷爷换来的啊。好在我有个全能老妈远程支招，给了我很多处理衣物发霉的好办法。衣物发霉的时候，我们可以在清洗过程中放入少量的白醋加以搅拌，然后在水中浸泡衣物，用手搓洗衣服的发霉部分，搓洗完毕之后用清水冲洗，或者用洗衣机搅拌一下取出晾晒。淘米水的作用，如果我们的衣服是颜色比较浅的，比如白色或者淡蓝色，这样的衣服如果发霉的话，就会在衣服上产生霉点，影响衣服的外观。我们可以把发霉的衣服放到淘米水里面浸泡，待淘米水吸收掉霉点之后，一般半天作用，再拿出衣物进行清洗即可。我们也可以把发霉的衣物放在阳光充足的地方进行暴晒，一定时间之后，我们拿下衣物，用洗衣服进行搓洗，然后用刷子把衣服发霉的地方霉点进行刷除，然后晾晒即可。如果是呢绒衣服，不可直接在阳光底下暴晒，衣物在发霉的过程中也会产生大量的病菌，所以我们在清洗的时候不可只顾清洗衣物上面的霉点，还要注意清洗衣物的病菌。我们可以在洗涤的过程中使用一些洗衣专用的除菌剂来杀死衣服上面的病菌。我们在平时的时候也要注意衣服的存放，要不然洗完又发霉了，我们换洗下来的衣物要及时清洗，不可存放太长时间。潮湿季节的时候，我们可以在衣柜里面放一下樟脑丸等防潮物品，来防止衣橱内湿度的增加，减少衣服发霉的可能性，保持衣物整洁。丝绸类的衣服如果发霉的话，我们可以用刷子在衣服上面刷洗霉点，注意刷子的选择一定要选择软刷，刷洗完毕之后放到清水里面清洗，如果霉点较多的话，可以用一些洗衣精进行清洗。